好，各位粉丝们，我是易哥。然后今天我们拿这个客户在其他地方换的那个鸭牌的瓶，跟我这品牌组装瓶比试一下啊。然后他这个换完以后，他反应说是啊手机卡顿，然后啊结果我拿到测试啊，这个换完以后，这个不是手机本身卡顿啊，不是主板的，而是这个屏幕导致的啊。鸭牌的屏幕导致的，接下来我们给你测试一下，看一下是怎么个卡的。好，这一步我们点个图标随便滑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图标啊跟不上手走，手都走到很远了，它还在后面跟着啊，慢慢的过来。它不是像那种刷新率比较高的屏幕啊，它这个手指头到哪里，它基本上就跟到哪里了啊。然后我们还再测试啊它的灵敏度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它这个点这个图标一直点住不动，它还在跳来跳去的啊，它就触摸就是说是这个灵敏度不够，它就会出现这种。我们再试一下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它就稳不下来，就触摸稳不下来。这就是这个鸭牌屏的一个弊端啊！你们，我这里我的建议就是，要你就换个品牌组装屏比这好用，要你就换个纯盐的啊，不要换这种带盐不盐带组不组的啊，这种屏幕是一点都不稳定。它这个不管是从它的那个触摸灵敏度还是使用上面都是很不稳定的。一般我都不换正品啊。接下来我们测试一下我们这个品牌组装屏的触摸灵敏度，你们看一下，你们就懂了啊。好，这个新屏幕已经安上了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它这个画面显示效果啊，还有我们把它的膜撕掉看一下整体的效果。然后这个啊手感也是比较好的啊，然后我们再试一下触摸。好，我们解锁啊。好，已经解锁了，我们点个图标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屏幕它就基本上手到哪里它就跟到哪里啊，它就不会太延迟啊，太那种像那种鸭牌屏那么延迟啊。然后我们再试一下点一个图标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啊它又点个图标，它不会在那里跳，它不像那个鸭牌的那种在那跳啊，我们看一下它就稳得住啊，它一般不跳，而且灵敏度也是非常高的啊。然后这种屏幕组装屏打游戏也是没问题的，跟原装屏的灵敏度差不多，我感觉啊换了这么多屏幕，这个就是啊这个测试的结果，你们以后知道到底换哪种屏幕好。但是组装品也有好的啊，我也有差的。那我这里一般都是换品牌的啊，品牌的它那个不管显示器画面啊，触摸灵敏度的比原装的啊比那个啊一般的组装品强多了，这个可以跟原装品一比。然后像这个鸭牌的，它虽然便宜也要好几百，一个组装屏也贵的一个倍啊。啊，我们就测到这里啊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屏幕的装机就 OK 了啊。感谢这个河南粉丝的支持，双击加关注啊！你们要换品牌屏的啊，都可以找我。还有就是这个屏幕纯盐的，虽然很贵，虽然很好用，但是很贵。所以啊，客户这个太贵了，这个也是啊，这个手机也不是太新款的，换个屏也不好用。然后客户要求给他换个品牌的组装啊，就录到这里，感谢支持哦。